里古诗欣赏。行路难，其字离别。行路难，其字作者离别。待到如晴天，莫读不得出。受着中安下中字，切假别过多离日。但见作歌做好声，一句往文不清情。淮阴市井小汉时，汉朝共卿几家声。君不见昔时燕家中国外，永徽节节无嫌猜。玉心月夜感温温，世间破胆好英才。朝王别骨应万草，虽人景色风景台。行路难，归客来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